甚好甚好。天罚道，道罚自然。招！这道凡品，赏你便是。往后你便可去土地庙自行炼制。下神还要寻丹炉，先走一步。不知死活！牙齿！守住大门，每间窝子都不能放过，抓住叛逃者有赏。为国复兴，不服气！
来的刁民。小厨王，老天之仇，我国耻！这些个苦楚做爹的怎会不知，可大王一日不出谷底，你我就得再熬一日，熬住了才有活命。前些天小子们又去探了道场，气味比往前更臭，那满地的骨头渣子，不像人，不像牛羊，却跟咱们一般大小。这天杀的谋团，日后大王知道了，定饶不了他。小声小声，你这瓜皮，复兴大事还得从长计议。真是可怜你那兄弟。什么味道？居然是只两脚羊，这鬼地方也有鲜肉送上门。Thank you.
普天之下，佛的君臣纲纪伦常规矩天理，哪个说了才算，哪个放任不管。你瞧那鼠辈到家人亲，他怎么就落了个子王赴汤死不寒。Thank you.
you